然后保险公司呢通知我们说，这个20万的超额险他们不赔。那你最后一步变成就是什么？你要打官司，你的电瓶电压不足，然后请进行更换或是充电。其实保固内啊，不管你电瓶坏指示，它都会更换，所以要记得哦。我大概听超过一半，我才知道他在唱什么，因为低音都被盖掉了，只剩高音。当初交车的时候看了，哈，怎么还有个灭火器要装哪里？我都傻眼。今天又到我们长圈这种单元，但是今天呢比较特别一点啊，是我个人的车主长期追踪，有一些呢是有故事性的，有一些车辆呢是我在职场啊30几年的梦想车款啊，当然也圆梦了啊。那今天一样有3台车，这3台车啊，第一台车就是在我旁边这辆 C 创的布丁狗，它是改款前的。那这台车是我们公司的公务车，但是因为工作的关系哦，我常常会坐到副驾。我坐在副驾没感觉啊，但是我的同事啊，抱怨最多的就是后座的椅背不能角度的调整，所以在长途行驶的时候啊，坐在第2排啊，其实长途驾驶下来会腰酸背痛。那这台车当时的售价啊，保嘉联合卖给我们的时候呢，是用广告交换的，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媒体啊都有这台车。那个时候有一批车，它就是做广告交换的处理，所以那个时候保嘉联合可能去问了一些媒体，说：“哎，你们要不要用广告交换的？因为我们没广告预算，那用交换的话，车就给你了。那可能拍个几支影片，车就是你的了。”啊，所以当初这台车就是这样来的。我们本来是 Toyota 的，后来换成这台之后啊，其实你会发现我们要的工作车有几个重点：第一个，空间，所以它的后箱空间要大，因为我们要放摄影器材；第二个，侧滑门。但是后来啊，我们发现侧滑门把门打开拍照或录影其实是违规的，所以这个侧滑门对我来说是无感的。再来一个就是后挡玻璃可以上掀啊，对于跟拍来说很方便。可是我们后来又发现这样子好像也是违规的，所以我们交换的时候啊的一些条件啊，到后来都消失了。那么以布丁狗来说啊，它这次因为进行改款了，我们本来要换，但是因为保嘉联合现在换了老板嘛。他还是叫保嘉联合，但是老板换人了，所以呢，他现在不做广告交换了。那还有说问我们要不要买，我当初有想过说，那就换新的好了。那我们试完新的之后发现啊，它除了外观、辅助驾驶以及一些科技配备改变之外，它的引擎啊，包含变速箱啊，包含底盘啊，全部跟改款前是一样的。我问了我的同事啊，我同事10个有9个都跟我说没有必要换。那我要换这台车，另外一个原因啊，也是今天这台车一个重点，就是如果你有在追踪我的粉丝专页的话，你就会知道，大概1年前吧，这台车发生了一次严重的事故，但是它是被人家追尾，所以后面很严重，前面完全没中。然后那个时候呢，我曾经有讲过，就是说我把它修复之后就把它卖掉。那保嘉联合大概修了快半年的时间把它修好，修好之后啊，我的同事一样开着它去做公务车。然后每个人回答给我的想法就是，修好之后啊，算是很完整的，所以没有任何的后遗症。那这些种种的条件加起来，不管是他改款后的条件，或者是修复之后我的同事行驶它之后的感想，让我放弃了更换新款布丁狗的念头。然后我在更换布丁狗的时候，我也有想过其他车型。第一个是Volkswagen 的 KD Max。第二个部分就是我在汉诺威试驾的 Volkswagen 的 ID Box， 那 ID Box 因为售价太高了，所以我们没有更换。那 KD 的话，所有的员工啊还是觉得布丁狗比较好用。那这台车目前还是柴油，然后呢要加尿素。我们同事另外一个最常碰到，包含有时候我自己会开了这台车出去啊，就是发现那个尿素头的灯会亮，就要添加尿素的比例还蛮高的。那以它的外形来说，我比较满意的一点就是它的车头设计，还有就是它因为是 XTR， 所以它有一些方块颜色的点缀。在使用上，我觉得它没有完整 Level 2的辅助驾驶，它新款的就有了，但旧款没有完整 Level 2的辅助驾驶了，是我另外一个觉得它不足的地方。可是它跑了3万多公里下来啊，几乎没有发生过任何的毛病或瑕疵，又或者是需要召回啦。
还是常常哪里会坏啊，这完全都没有发生。然后这台车除了那一次严重事故被追尾之外啊，那很多人会问说，这个追尾的后续到底怎么样？现在已经几乎完全解决了。那一次的撞击，保家原厂的维修报价是70万整，这70万整有大概30%是用修复，就是原本的旧零件或是旧板件去修复的，另外70%是更换新零件。因为我人生中没有发生过这种重大的撞击事故，也没有处理过这种事故的经验。这个流程大概是这个样子：第一个，当然车拖到保家内湖厂去修理，然后他进行估价，估价完之后，保险公司第一步问我，你要不要直接裁损，就是不修了。裁损之后，我给你，我印象中好像是给我60万还是65万，就是比修车稍微便宜一点点，那让我不要修了。那我没有同意。我还是维持，就是因为对方全责嘛，那保险公司要付70万的维修费，让这台车修好，所以行照还是我们公司的名字。好了，到了第二步之后呢，因为我在网络上听见，包含我的朋友讲说，你这个修好之后，因为你算是蛮重大的事故，那你可以去申请中古车的鉴价鉴定。假设这台车原本可以卖70万，那因为你受到撞击之后，变成只能卖50万，那这20万的损失，你可以跟对方就是全责肇事者求偿。那我们也做了这个事情，然后花了1万多块，请了一个鉴价师，最后那个鉴价的凭证啊是有法律的效应的。那我们做完这些事情之后，对方的乙式保险加上他有保超额险。那他就说，我既然有保险了，我就不管这个事情，全权交给保险公司处理。然后保险公司呢通知我们说，这个20万的超额险他们不赔。那你最后一步变成就是什么？你要打官司，民事诉讼。那我们也做了这个动作，然后到大概上个礼拜，保险公司突然通知我们，你这个20万的中古车价折损，大家各退一步，就是10万左右。然后就签了这个和解同意书，所以保险公司付了70万的修车费，加上10万的中古车折旧的财产损失，所以这就是我们最后的结论。那我当初为什么选择继续修？还记得我们拍过一支影片吗？我们请了小师来把车顶起来看，小师说外观看好像很严重，但是从底盘看，因为底盘是最重要。第一，它没有伤到什么的结构梁；第二个部分就是它连后箱啊，就是后面底板下面那个原本放备胎那个圆形的那个造型啊，都没有变形，表示你那边都没撞到。他说这个其实不能算重大事故，因为我前面车头完全没事，最主要就是车尾。结论就是处理好了，上礼拜处理好，然后呢，所有的保险要理赔的，包含了对方要付的金钱。甚至包含车辆的修复，经过这1年多漫长的时间，终于解决了。所以这台车的车价当初是原价，然后广告交换，然后它的油耗呢，大概1公升可以跑到10左右，因为它是柴油嘛。因为我们出门的时候，通常都会载比较重的器材，加上可能会2位员工以上会乘坐这台车。它除了在记者会拍摄之外，试车拍摄之外，所以它比较长的路程，大概就是跑了很多趟的力宝，然后再来就是在市区穿梭行驶。然后因为它是长轴，当初我没有买短轴的原因，也是因为空间的需求，所以我买的是长轴。2年多来，它陪伴着我们翻山越岭啊，到了很多地方说进行拍摄，每一次都可以很安心的完成每一次的路程。我觉得其实西创的 Bringo 是一台很好的车子，它在空间、性能，因为它柴油，然后油耗的表现，再来就是保养，其实它没有想象的这么的贵或这么的复杂，又或者是油耗非常的差，等于是它各方面的表现是很均衡的。大概唯一一个就是我刚刚讲的后座的椅背的倾倒，它没办法做到很舒适的调整，这个就是 B 柱之后的乘坐成员会比较辛苦。第二台宾士的 G63 AMG 这台车不是我职场生涯的梦想车款，而是受我朋友的影响，所以从2018年
G-Car 进行了一次大改款之后啊，我就先买了一台白色的 G500，然后那台 G500大概1年多之后就被我的前老板买走了。然后后来我就去买了一台也是现车，那个时候也是一台法规认证车的蓝色的 G500，但是那台车选配完，它的价钱比 G63还贵。那台车我只短暂的拥有一段时间，那个时候因为后来碰到疫情，然后再加上缺车，中华宾士呢有一天就问我说：“你那台要不要卖？因为你都没什么在开。”其实我的车的里程数都不高，像这一台啊，已经2年多了，它现在里程刚破万。那我说好吧，那就卖吧。卖了以后来等一下 G63，因为我没有开过 G63，这台车现在就在我的身上了。我对 G Class 的故事就是这样。我本来有打算要换新的改款后，就是我们在欧洲试驾的全新的 G63了。后来没有换的原因是，第一个就是它车价现在太贵了哦，现在将近1000万，我记得997还多少钱，就空车哦。你选完之后大概1100万。那我觉得它的改变幅度呢，就是它改的东西对我来说可有可无，但是它因为多了48V， 这个就是我没有换新的 G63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当然不是宾士啊，是别的品牌啊，我曾经是48V的受害者啊，所以我就没有考虑要有这种微型。如果是 Hybrid 我可以接受，或者是 PHEV 我可以接受，但是那种BSG 或 ISG 的48V 我没办法接受。我们知道 AMG 它的溢价空间非常非常小，几乎没有，跟原厂凹好像是我印象中好像2%，就空间少了2%。然后这台车当时也是现车，它是2022年的台湾宾士的法规认证车。然后那个时候呢，台湾宾士问我说：“你想不想要这台车？”但是选配已经固定了，车已经在台湾了，而且已经法规认证送测完了。我说好，所以这台车全车只有选一样东西，就是这个10几万的 AMG 22寸锻造圈。其他全部都是原厂的，然后我另外花费改了一个小东西，就是这个雨刷，因为 G-Car 的雨刷跳到一个胡说八道，所以换了一个屁雅的雨刷，就完全不会再跳了。它全部都原厂的，和改款前的规格是一模一样的，包含了方向盘上面有2个小旋钮啊。然后我那个时候这台车的定价是我记得是950几万，就在涨价前就先交车了，后来涨到970几万。但是配备几乎一模一样，只差在防盗系统。那 G-Car 对我来说啊，它是一个你可以每天通勤代步的车款，因为它这一代啊，自从2018年改款之后啊，它的后轴的舒适性变得好很多。因为我刚刚讲，我受我朋友的影响，我朋友周围好几台 G-Car，但是都是改款之前的，2015的，也有从日规来的，有柴油的，有汽油的，也有 AMG 的。那我常常坐他们的车呢，我觉得这个车是一台非常有个性的车，所以 G 对我来说并不是我入行汽车媒体到现在的梦想车款，但是这将近10年的时间啊，却受我朋友影响，让我自己也想要拥有一台 G-Car。那 G-Car 对我来说，为什么它可以每天通勤代步？第一个除了舒适之外，第二个部分就是它的视野比较高，所以你开起来很轻松。虽然它没有达到 Level 2的辅助驾驶，它没有车道维持。但是它有全速域的 ACC， 加上它有盲点，所以它要1.5套吧。对我来说，开 G 它有一种优越感，然后开 G 它有一种就是你在开的过程中啊，可以很安心、很放心的感觉。不管是新 G 或者是老 G， 像我曾经跟我朋友交换老的 G-Car 开啊，不管你是很久以前的 G-Car 或是现在的 G-Class， 它的带给驾驶者的驾驭风格都很类似，这也是它经典的原因之一。然后再来就是油耗，这台车的油箱啊90几公升，每次加满油之后啊，大概可以跑600不到700公里，也就代表它1公升大概5点多公里，不到5.5。那我开了1万公里啊，因为我的那个油耗没有归零过，所以大概就是5.5左右。那我的开车的比例70%高速公路，30%市区，所以你买这类车型，油耗你就不要去考虑了，不管是 G500或者是 G63。如果你要考虑到油耗，你可以像我另外一个朋友三哥啊，三哥他开的就是柴油 350D， 那现在变 450D。然后这保养的部分啊，这个有一点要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就是它保养的费用大概也就是1万多块。
它每10000公里或是1年要回厂一次，所以因为我这台车已经满2年了，这台车是我2022年生日的时候买的车，所以已经买了2年多，快要3年了。保养每一次都1万多，然后呢，它有个东西很容易坏，就是电瓶。我本来以为电瓶是消耗品，然后它常常会 App 通知你的电瓶电压不足，然后请进行更换或是充电。但是 G 的电瓶不是在传统引擎盖里面，它是在后座的下方，所以它拆装很不方便。那我周围的朋友有开保养厂的，他说你要不要回原厂去弄，变成我回原厂充电。然后我最近一次保养大概3个月前。那原厂检测了我这个电瓶，发现这个电瓶已经完全坏掉了，所以更换。我本来付钱，就原厂说保固内不用钱，但是你如果常常这样子很少开，放着让电瓶一直慢慢没电的情况下，下一次再更换，就算你在保固内都要付费更换。其实保固内啊，不管你电瓶坏几次，它都会更换，所以要记得哦。那以我拥有过3台的 G Car，2台 G500， 1台 G63来说 ，G63 的妥善率比较好。那现在那边又在割草了，可能会有点噪音的影响，大家见谅哈。妥善率为什么会 G500 比较差啊？我们知道 G Car 它有2个进气口，一个在前方，一个在侧面还是上面，常常会发生上面那一个它侦测不到 sensor 故障，所以呢会造成什么？你只要停车熄火的按钮没有关掉，你等红绿灯熄火就发不动。你只要把刹车放掉，踩油门，它就熄火了。然后熄火之后呢，就完全发不动。你要打到 P 档，等一下，过一会儿才能够发动。这个会困扰我，因为我会影响到后面的用路者。那2次碰到的情况都是说另外一个进气口的 sensor 故障，我印象超深的。它好像有2个零件。一个零件在新加坡，一个零件在德国。要等这2个零件都寄来台湾之后，然后安装上去之后，车才可以还给我。所以我等了多久？等了大概45天，1个半月。原厂有说，确实会常常碰到 G500会有这样的事情，但是 G63从来没碰到过。我拥有这台车超过2年的时间，它从来没有一次让我顾虑，也从来没有发生过任何的仪表的灯号有哪个灯号亮，除了油箱容量不够要我去加油的灯号亮之外，其他全部都正常，也代表奥地利这个 G Car 的生产工厂，它的组装品质是非常好的。好，第3台992.1的911 GT3 RS。这台车在我手上已经超过1年了，它是我2023年的生日左右交车的，所以到现在已经超过1年了。然后行驶里程只有3000，因为我基本上都没在开啊。跟刚刚的 G63比起来啊，你不太可能每天通勤，尤其是在台湾啊，不管任何一个县市啊，路无3里平的路况啊，你开着它在市区穿梭，非常的辛苦。另外一个辛苦的就是像 G Car， 你要担心的是车高，2米以下的停车场高度啊，你进去很危险。911你要担心的就是几乎所有的停车场，尤其是一些百货公司或大卖场啊，就算这台车有前轴抬升系统，你开着它还是要非常小，除非你都停路边，你不要停到地下室的室内停车场都没有，像101啊、微风啊那几个啊，你这台车下去啊一定磨到。开这类车型的人来说啊，前轴抬升系统升起来，还是很多停车场下不去。除非你不要担心底盘刮花，就是前保杆下缘刮花，那你就去停吧。那这台车是我的职场生涯的梦想车款之一。我职场生涯有3台梦想车款，目前完成的2台，一台就是今天大家看到的911。我当初没有想买 GT3 RS， 我当初是买一台911就可以圆梦的。因为我觉得911任何一款车型对我来说都是我的梦想。另外一台就是 BMW 的 M3， 我当初本来要买上一代的4门 M3， 然后后来啊，我看了网络，就是中古车网站，那个时候大量的美规 M3、M4 来到台湾，然后呢配备更好，价钱更便宜，然后后来我就放弃了这个念头，一直到几年前 M3 出了史上唯一的 Touring 车型。我那时候就有个念头，就说这样好了，明年生日的时候来买一台，所以我每年生日都买一台车。
那这台车原价1700多万，好像我记得，我也忘了多少钱了，1毛都没有少。然后这台车跟大家等的时间几乎也是一样，但是我另外得定了很多东西。这个得定的东西啊，1年后的今天细数下来啊，我觉得有2个东西是浪费钱。第一个 ，BOSS 音响，因为这台车的引擎啊，低频的噪音会盖掉音响的低音。所以我常常啊，高速公路开啊，从内湖上去啊，我就会用那个随机播放音乐嘛，一首歌3分钟啊，我大概听超过一半，我才知道他在唱什么，因为低音都被盖掉了，只剩高音。然后有时候稍微慢一点就，哦，原来是这位歌星在唱的这首歌。第2个部分啊，就是 Club Sport 的选配套件，它不是 YSA 套件，我觉得应该要选。它那个套件很无聊啊，就是多了一个灭火器。我车上在副驾前面本来就有一个灭火器了，因为 YSA 套件就可以选要不要灭火器，所以我变成有2个灭火器。我当初交车的时候看，哈，怎么还有一个灭火器要装哪里？我都傻眼了。对我来说最不后悔的，除了 YSA 套件之外，另外一个就是陶瓷刹车。我朋友有一台 GT3，它不是 RS， 我踩了他的刹车，我在踩我的刹车啊，或是他开我的车踩了我的刹车之后，真的是天差地远的差异。我拥有过2台保时捷，一台凯宴 Turbo S， 一台就 GT3 RS， 这2台车正好都有陶瓷刹车。我自从把我那台凯宴 Turbo S 卖掉之后，接下来拥有的车辆没有一台有陶瓷刹车，一直到在拥有的 GT3 RS， 我非常怀念这个刹车踩起来的感受。不管是高速行驶的踩踏，或是市区的踩踏，它的掌控度还有整个顺畅性表现非常非常的棒。然后这台车保养了1次，保养的费用也是1万多块。我车辆保养啊，最贵的记录并不是保时捷，也不是 G63，而是什么知道？奥迪的 RS6， 保养1次2万多，其他的保养都大概1万多块，都是我可以接受的范围。但是这台车在我拥有2台保时捷当中啊，这台车给我另外一个非常深刻的印象，就是它召回次数，已经召回了4次了。第一个，安全带的螺丝容易松脱，所以召回。第2个，机油添加孔那个盖子有外漏的风险，所以要添加。再来一个部分就是前后挡风玻璃的密合度有可能会造成好像玻璃破裂，也要做召回，因为有一些要带料嘛。刚开始拥有这台车的前大概8个月，有3个月是躺在保时捷的保养厂的。然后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啊，到今天为止都还困扰了我。就是当这台车在冷车低速行驶，大概30-40行驶的时候，后方我觉得是差速器，也有问了民间高手啊，包含我的好朋友短服员，他都跟我讲说，你差速器的油不够，或是差速器的油脏了，才会造成这样。因为高速行驶就不会，也许高速行驶噪音把它盖掉，或者是它转动的频率更快，所以呢你听不到那个声音。但是在低速行驶你会听到一个咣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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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像那个轮胎粘到一颗石头。又或者是我们以前在跑比赛的时候啊，光头胎去粘到比较大块的胎胶产生的噪音，然后我回到原厂检查，原厂啊检查了半天，到现在还是有。然后我跟他讲哦，我说你们以前退役的保时捷技师告诉我说，是因为差速器油不够或是脏了造成，你把它更换就好。但是更换差速器油好像蛮贵的，然后原厂保时捷始终不愿意帮我更换。所以到今天为止还是有这个声音，我已经当作没听到了。反正在冷车时速30-40才有，车热起来之后就没有了。开了1年4个月，到现在才3000公里，我基本上根本就没在开。它没有办法让我每天上下班通勤，开这个车真的太痛苦了啊！不过拥有这台车是我的梦想之一。那我刚刚讲了2台，对不对 ？M3还有一台是什么？我出个题目好了，我可以稍微提示一下。这台车在台湾已经买不到了啊！你们去想一想是什么车？想到的人啊，送你那个玻璃清洁剂、研磨剂啊，然后加上泼水，送你一组啊。我们选出1位，让你去猜我职场将近快40年的生涯中，3台梦想车款，另外1台是什么？那以911 GT3S 来说，它的舞台是在哪里？在赛道，赛道也会在哪里？平坦的高速公路。你不要超速的情况下，其实你都可以感受出它避震器啊，在市区行驶和高速行驶的一个差异感。我在高速行驶的时候，我甚至可以拨到赛道模式，它都不会有不舒适的过度的弹跳。但是在市区 normal 模式的情况下，
你开它都会觉得非常的痛苦。如果旁边还有坐人的话，你都会对旁边的朋友说拍谁，这个车真的要忍耐一下啊，太痛苦了。它的配备呢，我觉得我这一台车选完的配备是刚刚好的。除了颜色见仁见智之外，第一个我当初选的比较大项，第一个除了陶砂，第二个外纱套件之外，第三个就是它有标配多光束，但是我选熏黑头灯。这一个头灯的功能性和同集团其实类似，就当你今天速度达到一定的速度的时候，譬如说我记得是115还是120公里，它就会启动，强制启动。然后正常在没有路灯的情况下，它启动的频率其实是蛮高的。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啊，有些人跟我们要求这台车要开到力宝去绕一下。我很想去绕，但是你看啊，如果你有在看我们的影片啊，你应该知道这台车的轮胎现在买不到，米其林也没有，倍耐力也没有，我原厂配的是倍耐力，都买不到。然后他们都说还要再排队，还要再等。那在没有轮胎的情况下，我就要到力宝去绕，绕完这4条轮胎已经烂掉了，加上还要前后配，所以我不能后轮换到前轮，所以呢，到今天为止还没有完成这个到力宝去绕个几圈的这个梦想。然后我朋友除了有 GT3 之外，有一个是有 GT4 RS， 加上我另外一个朋友最近刚刚交车的 Spider RS， 我体验了一下，我做了一下，我觉得最大的差异就是它的进气孔的位置。GT4 RS 开起来那个噪音我没办法接受，那 Spider RS 啊，它的进气孔位置又不一样，那我就比较可以接受，但是它的敞篷的噪音呢，又会稍微大了一点。不过比较帅的，我觉得是 Spider RS。在我心目中，保时捷双门跑车里面，第一帅的是 Spider RS， 第二帅的，我觉得还是 GT3 RS。那我觉得，不管你买到任何的双门跑车，甚至你买到一般的911啊，通勤代步没有问题。主要的差异就是看你每天常常停车的停车场，又或者是你进出车门的便利性呢，你有办法接受？这会取决于你有没有办法开它每天通勤上下班。因为现在的保时捷一般版本，它的舒适性的表现远远胜过历代的保时捷911，就跟 G Car 一样，现在的 G Car 开起来也是非常的舒服，没有像以前 G Car 开起来后轴硬邦邦的。911也是，它慢慢的变成就是比较大众化、比较普及，甚至包含了女性驾驶开它都不会觉得开起来会很辛苦。加上这台车因为没有手排，它只有自排，所以它整个开起来的过程呢，你只要能够略过进出车门的不方便，你只要能够略过它的悬吊太过于硬朗，除了这个以外啊，你可以享受它的加速性能、它的操控性、它的可程式的底盘，不管是 DRS， 不管是电子避震器，又或者是车身高度，又或者是整个变速箱的逻辑和反应呢，现在的911因为电控系统的进步，所以你的掌控和可控性的范围就变得很高。那这3台车就是我个人的车主长期追踪心得。那 M3 还没满1年，所以今天不能来。那对于汽车媒体来说，你要的投资就是你买各式各样的车款，各个品牌去尝试每一个厂牌的售后服务，还有就是它的妥善率，以及最后的中古车的产值。那这是我这3台车的车主长期追踪，我们下次再见。